高啊，举，收肚子，收肚子，威武，凶。我在录影。Hello。Action。Hello，大家好。我驾驶。我们今天要夜冲，今天来新竹的有爱一家露营区。哦，对，这个营区太暗了，看不到。没关系，看你就好。这营区订了3个月了，这一次跟朋友团，总共4张。我们刚刚从北部一路下来，去买了建宏牛肉面，然后又去林口我们一家很喜欢吃的怪物部落拿了汉堡，是明天的早餐，要自己料理的早餐，拿材料。沿路呢就是一直下雨，下，然后下到这边，雨停了，所以有可能明天会出大景。希望可以看这2天的早晨，可以看到漂亮的云海。对，那我们要继续赶路了。好，拜拜。
锯。哦，好，拿你的战利品起来吧，锯起来那一段啊。哎，帮你拍个特写来，举高啊，举，收肚子，收肚子，威武，凶，在录影。这没有玩够了，来喽。哇，有，好 ，OK。嗨。好，我去帮他们。不行。OK。老婆，我们早餐吃什么汉堡。 ？OK， 我们在友爱一家，介绍一下这礼拜的配置。哦，看一下风景不错。我们这一拜有路友一起，所以我们搭了一个怪兽天幕，晚上就当大家的客厅。可以在底下吃饭，然后我的乌龟杖搭在这边，然后前面我拉了一个虎山的天幕当我自己的客厅跟垂直杖，然后这是我姐周晴晴，来打招呼，观众打招呼，嗨，对，这是他们哦，开心杖哦，开心杖哦，第一次哦，哦，黑狗的印第安杖。然后战斧的蝶形杖，蛮漂亮的，黑胶的。来看一下他们的黑配置，哦、也是黑噜噜啊，帅，超帅啊！姐夫，观众打个招呼。好，还有其他路友，待会会陆续到。然后公主，嗨！好，现在我们大家开始准备做早餐了。然后再好，这礼拜好天气，我介绍一下我的帐篷。啊，这礼拜还有一个新成员来打招呼，小鲜肉。Hello。燕玲，哎，很胖哦，你可以吸一下来吸。哦。一样啊，对不起，昨天的毛巾还挂在上面。看一下我们的，这才是重点。全景天窗，采光好，视线佳。好，除了全景天窗以外，一样我们的床，那个行军床，然后底下有充气床垫、床巾，
客厅在这边，室内的客厅可以看到窗外。今天是我们的第11路，友爱一家，好天气，太好了，终于不用雨战了。希望明天可以干收哦。去吃早餐喽，拜。哦，手工牛肉汉堡，香，香，真香，跟我老婆一样香。好了什么？好了，不会，一点都不浮夸。拍食物干嘛？拍人比较好。拍食物啦。哦，好，拍食物。没有需要呀。好吧，生活啊。那你们要去生活？好吧，那我们去生活喽。等你的早餐喽。你要说话吗？露营好玩吗？运镜，运镜好 ，OK。运镜好 ，OK。松露蛋包饭，佐法式鸭胸。
切到脆脆脆的声音了。切不下去，太脆了。做洗烧哦。淡定，哎，不是那个。红袜吗？可以不用这样吗？对啊，不要爬上去，你等下滑下来，弟弟，弟弟。对啊，哎呦，下来啦！你太高了，你爬太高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你现在抓到什么？